客家唱片制作人栾克勇创作了上千首的客家歌，也制作了非常多的客语专辑。但他其实不是客家人，当初只是为了要让客家音乐能够登上国际舞台，他开始努力，没想到得到了金曲奖，也让客家音乐多了与众不同的曲风。因为你，因为有你，所有感动呀涌上心头。因为不要摸转音哈，不要转音，因为爱黑你嘅，因为爱黑你嘅哦。客家歌手康雷录制新专辑，制作人栾克勇不断跟他讨论客语咬字和发音，但其实栾克勇并不是客家人。痛，嘴型可能要。栾克勇为了把客家音乐做好，他努力学习客家话。2000年刚踏入客家音乐领域，写一首歌得要1个月，因为得要边翻字典边创作。就当时呢，因为我听不懂客家话。他们就跟我说，你就把它当做日本歌、韩国歌来听。我先从编曲开始，我就帮很多人客家创作人做编曲的工作。编完以后，他们去比赛，没想到我编的都得奖了，开启了我对这个领域里面的信心。他从不懂客语到现在已经有上千首的客家作品。只是从民歌手出发的他，为什么会想要对客家音乐有兴趣呢？因为对他来说，音乐不分国籍，也不分族群。只要你好听，就像我们小孩子现在被韩国音乐洗脑了之后，为什么不反思？如果去掉这个语言的隔阂，其实它是都一样的。他除了是制作人，也是客家歌手。他的第1张专辑就获得了第22届金曲奖最佳客语专辑，还有最佳客语演唱人奖。因为他的曲风很多元，他把客家的山歌、小调加入爵士、摇滚，让客家音乐也可以很不一样。我把我想学到的西洋的理论，通通融在客家。我想做实验性音乐，就没想到就很多客家音乐人他支持我，认为说应该跳脱不一样的东西，所以我才会选择做客家音乐。栾克勇从一句客家话都不会讲，到现在连客家 rap 都难不倒他。很多人都觉得栾克勇比很多客家人还像客家人。客家曲调的质朴，客家话语的美好，与爵士慵懒和摇滚狂放，不是客家子弟用最客家的心创作上千遍的感动时刻。